护肤品大套装，我在飞机上给你买的啊，用自己的零钱给你买的。这个小朋友的你给我买护肤品了？你看哦，哎，我要投诉那个车务长。这个是你的。在那边给你爸包200红包。这个是500的，给我买了500的东西啊！买的啥呢？你看啊，你看这个多好看，戴上去。你看这个就是眼膜嘛，护肤的眼膜，颜色还有这个啊，配色真好看。那个你自己都称一下，有你花了多少钱啊？500。哇，豪气，哥们儿，豪气！来，你自己每一个都称个重。哇，真的，哇，这个，哇，这个真是真的重，真的值500，值吧？是你亲娃不？Aspetto. Guarda, nagpapumula sempre.